这是我们称重传感器。我称重传感器经常跳，来回跳动，不稳定。你要看一下它称重传感器这周围有没有碰到什么东西。如果没碰到什么东西，但始终会来回跳或者不显示不灵敏，你到时候就看一下称重传感器有没有坏掉。坏掉的话，你就需要更换。更换的话，我们这边有个箭头是朝下的，要把整个换掉。这两个螺丝松掉，把斗拆下来，然后这两个螺丝松掉，这整个传感器就可以换掉。换上去的话，你就要看一下有没有碰到周边。如果没碰到周边的话，你再锁起来。如果有碰到周边的话，它会影响它的精度。那个表，这个传感器那个镜头那边称重那边，它就会跳来跳去。